今仔日立法院外口是有动保团体针对全台湾4000万只卵鸡咧陈情，因为有超过8成的卵鸡拢是饲伫篮仔内底，农民为着要增加卵的产量，佫会挑工唔互鸡母食物件，手段是真粗残。动保团体是呼吁农业部甲立委要制定法令，改善卵鸡的处境。友善畜牧接轨国际，废除鸽子笼，废除鸽子笼。大声喊口号，为全台湾约近4000万只卵鸡受到的苦楚来陈情。立法院经委会11针对调查进口鸡卵的议题来讨论。动保团体是伫咧立法院外口为卵鸡来请命，强调超过8成的卵鸡拢用鸡仔笼来饲，互鸡母承受严重的压迫。动物福利的鸡蛋不应该有任何笼子。但是我想我们在台湾目前还是80%以上是鸽子笼，所以我们希望台湾目前能够先废除鸽子笼，至少先不要盖新的鸽子笼。动保团体强调讲，农业部伫咧鸡卵产销失去平衡的时阵，会延后也是加速鸡母太晏来做调整的手段。亲像去年欠卵的时阵，就要求农民把这鸡母先卖互因食，限制因的水量，强迫因换毛，逼这寡老鸡母继续生卵，实在是可毒。现在鸡蛋过剩的蛋价下跌至每公斤47.2元，我们又嫌母鸡太多，现在又要花上千万的补助去加速淘汰这些寡产母鸡，政府还是农民都应该要去适当的控制饲养数量。强制换羽的这样的一个做法，在蛋鸡产业国内的话，应该是行之多年。那当然，以现在动物福利的一个角度，这样的做法已经是不符合世界的一个潮流。那我们也持续的跟产业沟通。针对这款情形，农业部强调讲，农业部已经公告鸡卵友善生产系统的定义甲指南，提供予业者投入友善生产设施做参考，鼓励农民投入友善生产的行列。会透过产业转型的方式，改变鸡仔笼饲养的方式，兼顾农民甲消费者的权益。记者综合报道。